我立归首，替人一荣治病。除了黄金之外，还有一个条件，就是搞清楚来龙去脉。那晚，我拿到罗摩遗体，正要过桥出城。你杀我父亲！那是张海端的儿子张仁凤，他竟然还活着。啊！ 还是来晚了。不过生未必乐，死未必苦。那是我第一次见到露珠。 你就是细雨吧？你有四招剑法没有学全，是又如何？我担心日后，你若遇上真正的高手，一旦被他看出破绽。 你转过身，看着我。我不能再见你。再过几天，我就正式剃度出家。现在才说剃度，那你为何缠住我三个月？今日便后，我将陈魂为你诵经消业，并求佛祖发愿，让你了悟能断。 能断一切法，能断世间一切痛苦，脱离苦海，尔等彼岸。能断？你断得了吗？那家寺庙敢帮你剃度，我就把寺里的老少大小全部杀光。且慢。 今日该让我消了此孽，了结这段缘，藏拙于巧，永会而明。于清于浊。 给我一张普通的脸吧，我只求从此隐居市井，过平凡人的生活。讲清楚。
一旦饮下这药灰，你就是另外一个人。我不想再见到这张脸。我会先用云南的蛊虫从你的鼻腔放入，用药引之，让虫以你的连骨为食。削骨之后，化开连皮子，佐以金针。 顺着肌理缝合，之后静养3月，大功告成。